你冇事啊？冇事冇事，俾多俾我。有一首歌叫做《日出时让恋爱终结》，我现在的心情就是这样。怎么样才可以让我忘记阿妹呢？我跟我自己讲，由这1分钟开始，第一个进来的女人，我就会喜欢她。小姐，要啲咩飲啊 ？Whisky 啦，唔該。我有预感她一定会喜欢我，可是为了保障我自己，我要问她一个问题。주대치만에 좀 전에 제 보러. 哦，她可能不是本地人。사 파인애플 스키? Do you like pineapple? 小姐，请问你喜欢吃凤梨吗？国语讲的还不错。我台湾来的嘛，你呢？我现在不想说话，请你走开好吗？你不用说话没关系啊，我可以坐在这边吗？这里那么多位置，你干嘛一定要坐我旁边呢？因为我看你很寂寞啊。是吗？是。一个女人这么晚了还戴墨镜，只为了3个理由。第一个呢，就是因为她是盲子；第二个呢，就是因为她耍帅，所以要戴墨镜；第3个呢，就是因为她失恋，因为她不想让人家看得出来她哭过。那你觉得我是属于哪一种呢？失恋。其实没关系嘛，失恋很平常啊，何必哭成这样子呢？失恋我也试过啊。那我失恋的时候呢，我会一直去跑，然后跑到满身大汗的。那这样子呢，我就没有泪可以流了。真的，你要不要试试看跑步？我今天已经跑了1晚上，我很疲倦。如果你想找人陪你聊天的话，请你找别人好了。不是想找人聊天，我只想陪你啊。因为我了解失恋的感觉。一个女人呢，她失恋的时候最需要的就是一个肩膀。可以帮我当做是你的男朋友也没有关系。我没有男朋友。我也没有女朋友啊。你今年几岁了？我2个钟头之前呢是24岁，可是我现在已经25岁了。我是不会喜欢你的。不要讲这么肯定嘛，搞不好你再给我多一点时间，你就会喜欢我啊，对不对？你喜不喜欢吃凤梨嘛？我喜不喜欢吃凤梨关你什么事？因为我想多了解你啊。我以前交了一个女朋友，然后我们在一起5年，可是之后呢，她跟我分手，因为她说我根本就不了解她，所以我想多多了解你啊。你是不会了解我的。不让我了解你没有关系啊，可是你可以了解我啊，对不对？你喜欢什么样的男人嘛？其实了解一个人并不代表什么，人是会变的。今天他喜欢凤梨，明天他可以喜欢别的。